看看自然分层了哈。这是受伤之后脚垫咋整？为啥分层了？啊，一推都能推开，一推就往前走，有感觉吗？咋没感觉？有点感觉啊。有感觉。但是这都你看，但是你说你搭刀它搭不了啊，直接都，它为什么能分层啊？我看底下还这样式呢啊，还行，一好看不着了，一个手正常根本就不用搭不了那啥，真就得搁手就给你撕下来。哎，这又不清楚，这一个手干活是不行啊！马上周来了。我还寻思我上工具呢，这上不了工具啊。直接拿架。那在这让你动，在家都不让你动。他这不让我动不行啊，他来干了。太忍了。对，就跟那个那啥，你这。可能是泡软了。对，也是泡的太软了哈。啊，对，你要干薅肯定应该是啊，这为啥哈？哎呦，这有点疼。这干我使我那啥那个拖脚垫那个。就手完术没有几天他就这样了。开始是脚掌。看，又给摘下来了。他脚垫也不能这么厉害。对，给你啊。没上个。这有红耳肉呢。红的不是，那是泡了那什么那个中草那个汤。接下去了，这个应该也能。这能啊。这就 OK 了，我先这么地儿，一会儿给收拾收拾。